来了一个穿黑色衣服戴黑色帽子，穿黑色衣服戴黑色帽子就讲你了，别看了，把口罩戴上，口罩戴上，口罩戴上，口罩戴上就讲你的，别老盯着了。来来来，那个穿绿衣服戴帽子的小伙子，把口罩戴上，不要抽烟了啊，在户外不要抽烟了，这什么时候了？好吧，穿黑衣服的把口罩戴上，你不戴口罩还能抽烟吗？对对，把口罩戴好，对，出门戴好口罩，非常好，尽量不要出门了啊。